作为目前综合性能最强的专业机身，尼康 Z9 有许多强大的自定义功能设置。今天玉成君就为大家分享5个关于尼康 Z9 在户外拍鸟时的设定技巧，希望能帮助有需要的小伙伴们手到擒来。这是玉成 Photo 的分享节目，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、转发、关注我们。第一，对焦模式设置，在 Z9 机身图片拍摄中，一定要打开 AF 对象侦测选项，选择其中的动物，你的相机将自动根据 Z9 的对焦算法捕捉拍摄主体。其次，将自动对焦模式设置为 AFC 连续对焦。在 AF 对焦区域模式的选项上，虽然很多职业摄影师会习惯用宽区域模式，但如果希望最大程度的集中精力进行拍摄，建议选择最后一项自动区域 AF。你的 Z9 将会在整个屏幕范围内自动进行鸟类的对焦跟踪。第二，曝光模式设置。拍鸟最大的问题是所有精力都在寻找和抓拍目标，许多鸟类都非常敏感警惕，基本上只有数秒的拍摄空窗期。这时候如果花太多时间精力去调整曝光，将非常耽误时间。我们建议使用 M 手动曝光，但将 ISO 设置为感光度自动控制。为了保证足够的快门速度，最大感光度大胆提升至6400。Z9 是完全可以压制住这个级别的噪点，建议最小快门速度设置为640分之1秒。要注意，如果是拍摄鸟类飞行或比较快速的运动姿态，快门速度低于1000分之1秒就很可能糊偏，所以快门速度不能过低。第三，连拍选项。尼康 Z9 作为专业机身，在肩部左侧有一个单独的旋转按键，用来调整连拍设置，其中 L 为慢速连拍， H 为高速连拍。但要注意，尼康 Z9 的转盘后面还有一个超高速连拍选项，按住后同步转动后波轮，可以选择30、60、120张每秒的连拍速度。但是在该模式下无法进行图像品质设定，默认是 JPEG 模式，所以如果需要肉连拍的话，建议使用连拍中的20张每秒连拍。如果需要更高的连拍张数，可以考虑30张每秒以上的超高速连拍。第四，图像画质设置。在尼康 Z9 进行拍鸟时，因为会出现大量高速连拍的需求，所以玉成君建议大家把画质设定为带星号的 JPEG 精细格式。星号代表着会进行无损压缩，画质和体积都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平衡。在图像尺寸上，建议选择最大的 Large 选项，这样可以充分利用 Z9 机身4500万像素的优势，在后期可以进行裁切、放大画面。非专业选手不太建议使用肉格式，体积过大，并且后期的储存空间压力也比较大。第五，自动白平衡和色彩设定。在户外进行拍摄，我们建议选择 Z9 自动白平衡中的自然光自动适应选项，在其中不要进行色彩漂移。如果需要调色，在后期电脑或手机端进行处理。设定优化标准，我们一半会使用默认的标准 SD 模式。如果拍摄当天光比过大，选择更柔和的自然模式也可以。